以农机制造起家的山东长林机械集团，历经多年发展后，不仅在工程机械领域站稳脚跟，谋求旗下子公司上市，同时还在酒店、建筑、飞料等领域进行跨行业布局。然而，随着2014年一场资金危机的突然爆发，长林集团扩张的脚步骤止，并在两年间迎来破产的命运。随着周遭诸多光环的消失，长林集团此前在财务、科研等工作上积蓄已久的诸多疑点逐渐露出水面，走向破产的机械工业百强企业。2018年5月24日，长林集团在山东省临沭县法院网站发布公告，宣布于6月1日开展公开竞标，为长林集团及关联公司等19家公司的破产重组招募投资人。北京大成律师事务所一名参与该重组工作的律师告诉澎湃新闻，长林集团的破产还没有结束，还处在债权申报环节，目前投资人还未最终确定，因此项目时间还不好预计。此前，临沭县法院于2017年7月24日宣布正式受理长林集团的破产重组请求。当时进入破产程序的有山东长林机械集团股份有限公司及四家关联公司，利士德工程机械股份有限公司（以下简称利士德）、山东中川液压有限公司（以下简称中川液压）、山东长林铸业有限公司、临沭县长发房地产有限公司。经过临沭县法院评估，上述五家公司资产总额为 44.29 亿元。负债总额为 66.93 亿元。公开资料显示，长林集团地处山东临沭，拥有9家子公司与4800名职工，核心业务包括农业机械、工程机械、高精度铸造、高端液压。在破产之前，长林集团在机械行业曾颇具影响力。根据中国机械工业联合会的统计，2014年长林集团曾凭借超过50亿元的主营业务收入名列年度机械工业百强企业。此外，长林集团还是临沭县当地的支柱企业，纳税额常年位列全县前50名。2016年9月，山东省领导班子来临沭县调研，所到访的四家企业中有两家是长林集团旗下的子公司，一家是长林所投资的关联公司。